Hello， 各位吃货，大家好。今天我要就是试吃呢这一个台湾维力的这个地狱辣椒打干面。那因为呢Kelly 非常喜欢吃辣椒，那一般上呢我在选购这个方便面的时候呢，都会以辣椒的口味为主。那如果有辣的话呢，我就特别喜欢。虽然我知道这样子的吃会对皮肤不好，可是呢，我觉得如果没有辣，那个味道就好像差了一点。那我今天呢，就来试试看这个辣椒，所谓的台湾的地辣椒到底是怎么辣到什么程度呢？那首先呢，我们就要将这个盖子打开。那其实呢，它这个是有一个碗给你装，就是有2个碗，我不晓得为什么。让我看一下它的说明，就是将纸盖掀开，并取出所有调味包，将汤包撕开，倒入另一碗中，冲入约8分满。然后呢，就将沸腾的开水盖上碗盖，放置3分钟，将面倒入另一个碗中，就成了美味的鲜汤。哇，这碗汤面有没有像那个照片里面的呢？好像有点不一样哦。我不晓得我的那个方法对不对哦。那我来试吃一下。那面呢是有一些就马来西亚人熟悉的，好像有一点意面的感觉哦，就是有经过油炸的过程，可是吃起来呢口感蛮好的，软硬适中。可是我不会觉得很辣。那我对这个地狱辣椒充满了期待，可是呢，就心里跌下谷底了，因为不是很辣。我再喝一口汤哦。汤是非常的，就方便面嘛，本来就是应该是清甜的。这味道是不错的，它好像有一些鸡汤的那种感觉。因为我觉得饥饿的时候吃这种面呢是很有满足感的，因为它是有汤，热汤，然后呢再加上有稍微的辣，可是就不是地狱辣椒的辣。那我真的想尝试一下，有人吃过方便面，可以推荐一下比较辣的方便面给我吃吗？因为我真的很想要吃一些比较辣的这个汤面哦。那里面呢就有一些汤包里面就有一些海苔。吃完啦，我觉得呢，整体来说呢还是不错吃的。虽然它不是很辣，可是呢，它的那个味道还是蛮适合，就是马来西亚人的口味吧。因为呢，它也不是很多这个很咸，然后呢，它也不是说很多油，所以呢，整体来说呢，味道是 OK 的。好啦，我们
这一期试吃的环节就到此结束。希望呢，你可以多多支持吃货菜菜鸟的频道，然后呢，将它分享出去。再不要忘记哦，记得订阅，然后呢，按那个小铃铛。那我有新的影片的时候呢，就会通知你们。星期日晚上9点记得定时收看。我是 Kelly， 我们下一期再见。